几名？你这台120，好，我昨天发现一个问题啦，那我在 po 影片上来啊，用文字跟你说明。那我们现在试飞看看哈。飞行问题不大哦，6G 要调一下。好，6G 的调整方式顺便教你哈，在开机的状态之下，下长按，好，来，现在没有看到那个前面那个灯会闪，哦，前面那个灯就闪烁，好，红灯闪烁。好，在这个时间哈，尽量飞。停选，好，停稳一点，不用飞太久，哈，大概飞个10秒钟的稳定就好。好，也不用飞太高啊，重点是要稳，哦，一定要很稳。好，现在就是在重新校正那个陀螺仪。停在一个区域内，哦，飞一下，好 ，OK， 大概这样子，好，来停下来，好，让它去记忆一下，好，你刚刚飞行的状态，好，然后一样下扳着，好，你看到现在这个红灯就不会闪烁了，好，红灯就不会闪烁了，好，现在再飞。好，就比较稳定，就比较不会像刚刚那样子一直往前冲啊。那如果还是有一些需要调整的，那就是靠微调整去调整就可以了。哦，有没有？你看我的手几乎可以不用动它。那有关螺距哈，它在动作上螺距会没有像你的150飞起来那么顺哈，就是因为150的话，它是金属的十字盘跟金属的那个旋翼头，它会比较顺畅啊。哦，锁定屁股尾巴的锁定是没有问题的哦，很准确哈。好，来降落。哦，因为它这个地方因为它是塑胶的啦，所以它在运作上多少都会有一些阻力，它没有办法像那个那么顺。那练习机嘛，练习机就是要可以耐用。OK。刚刚在对屏的时候，有发现对屏后会跑屏的问题，或很久对不到屏，又或对完屏重新开机又对不上的问题。这个部分有可能是基板有问题，有先帮你将上下基板重新插紧。如果发生频繁，我们再来考虑是不是要更换新的基板。Let's go.